快筛阳等同确诊。我们从五月一号就一直说，说到最后，中央分阶段，五月十二号放一波，那五月二十几号放一波，到最后五月二十六号才全放到一般对象。那这样子整个一般对象一放以后，其实大家就看不到 PCR 再排队，因为我们 PCR 的量呢，就马上大幅下降，不到两成。所以基本上快筛阳等同确诊才是这一波最重要的关键，但是中央确实在这一波里面，因为它的速度其实没有我们提出来的速度快啊，我相信这样一个做法是一定是对的，所以新北市提出来这样些做法都是后来中央也慢慢的跟进。当然有一个我们一直对我们影响最大的就是传染病通报系统，传染病通报系统让每处的关怀的这种电话量，很多民众的抱怨的声音，以及民众排队或是在第一个时间判断的给药，或是判断下来的确诊个案，都要拖到三天到五天。这个通报系统以及及格单延迟没有办法拿到，造成很多的确诊者他没有办法请假，也没有办法做其他相关的证明，这也是民众抱怨最多。后来到了五月二十五号以后，中央请这个中央的资讯单位正式介入法传系统以后，才逐一来做一个改善。所以其实有些事情如果早一点先做，那也许大家可能在那一段时间的痛苦就可以多少一点承担。所以其实解苦民族苦，第一线看到的都是善意的回应给中央，所以用这样的方式来应变，这才是我们应有的态度了。所以地方的责任是看待问题，提出解决问题的方法，建立中央，权责在中央，中央能够接纳地方的声音，也接纳地方的看法，随时做好调整，让地线执行的同仁所看到问题能够确实解决。那目前中央开始又实施3+4，好，入侵了3+4。那3+4大致上我们要跟中央来做，但是3+4外出的，从防疫旅馆要外出的，也请管理局要希望防疫旅馆也能够制定一个办法，他外出的管理上怎么管理？如果要外出的真正要回家，那中央也要定一个相对的指引，明确到底要怎么回到家，怎么样做？那这些小部分的细节就有赖中央把指引定得更加明确啊。这些都是在整个定定过程当中我们看到的小细节，看到的一些小问题。那只要把指引定清楚，我相信大家就不会有任何的疑虑。所以这一段时间走过来啊，我们看到我们疫情虽然看起来下降会稳定，但是我还是要请我们的事务团队的所有同仁不能掉以轻心。除了 BA.4、BA.5 进来，我们在后续观察以外，最终我们新北市的疫情确诊的个案还有5000多，哦，还有5000多，昨天上升到7000多，那在5000到7000的徘徊，要拉到长尾效应，可能还有一些时间要走，所以我们疫情还是要努力的把它锁好，该做的事，在疫情锁好，同时要回归到市政的常态，努力以赴。因为市民朋友还是希望回到一个正常的生活形态里面，疫情做好。面呢，全天候现在都是使用旺旺水神抗菌液，它的成分呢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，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呢，会还原成水，不会残留，而且呢没有污染，儿童、孕妇呢都是很适用的。哪里可以买到水神生成机呢？就是上我们的快点购。